我如何如何是好。你来这是要报仇？王将军，本座是客局府大帝之意，要来你汇报。既然玉帝有旨，我就将因交予你处理。将军娘娘，好在你赶到。千里眼，顺服你。我毋是一再来你吩咐过，因个代志毋通去插手。小孩该死，天官娘娘，我两兄弟因故情无故阿兄，时常会发生意外之灾，恁家己着爱小心注意。是。今日列定宴毕了，私自下凡，本座已经向玉皇大帝求情过了。等候列宴果若是结束了后，来赶紧返去天庭请罪，不得。有我今日会遵照天妃娘娘的指示，不敢违抗。今日千年修行是真无简单，伊必须要爱斩断六根，才会修成正果。切记，切记。多谢天妃娘娘，千里眼，顺服你，多谢你的相助。今日免客气，咱即摆紧急回魂草来救秋生啊！对，紧急回魂草。金明，啊，那咧秋生也交乎你啊，我兄弟做另外代志，我即摆先走，哈。哎，不用啦，你两个不用走啦。无啦，先来免走，无飞云走你也客气话，啊，秋生啊即摆无救啊，先来我陪你走。对啊。到阮庙因母仔囝无熟悉我，因哪有可能放心我救秋生的啦？这我。对哦，我数袂起，伊唔捌你吼。啊，那呢哦，但俺嘛唔相信讲你客飞云走，要去予秋生啊试啊。安尼啦，我家己来去啊。哎哎哎，啊，等下，好好。天妃娘娘交代过，啊你袂记得吼？我煞袂记一日吼，歹势吼，啊这件代志你家己去解决吼。我咱来走，咱来走。哎呦，这尔简单代志，你唔肯跟我斗三工，怪我跟伊熟识。啊是啥物人伫咧外口安尼大声细声？哎呦，我的巴肚啦！啥物人啊？姑娘啊，你是安怎着？嗯，我的巴肚就痛的啦，哎呦，巴肚在痛啊！来来来，紧起来，阿嬷。
这里呢。小宝，小宝，啊！哎，柯大夫跟小宝为着要救秋生哦，因已经搬咧山脚啊。啊？我阿姆，多谢你，我今好吃济啊。呵呵呵，阿姆想要问你，啊，你哪会家己一个人待伫咧我门口口？啊，你的亲人咧？阿姆，阮阿爹伫咧战乱的时阵就死啊。啊，阮阿娘，佮阮大兄，嘛毋知影走去底啊。恁阿爹伫咧战乱的时阵就死啊。啊，你的祖母，哪会甲我失散的查某囝同款同款？你叫啥物名？我叫小红。小红，你真正叫做小红？我是不是要请问你，你这面脚仔片是不是有一块红色的胎记？胎记，我唔知影呢。是不是用借我看卖下一个？阿姆，小红，告诉讲，你的脚仔片哪有一块红色的胎记？迄就是我的查某囝。紧的，你给我拜托一个，给我看卖一个好无？我等一天等足久啊！来，给我看卖下一个。真是有一块红色的胎记，你真实是小红，是我的查某囝，你敢知影安尼啊？当日就思念你，小红。阿姆，你真实是我阿娘，小红，这拢是天公伯的保庇，才有法度让咱母仔仔不再欺凌。小红啊，阿娘甲你讲，从即马开始，你都爱改嘴，叫我阿娘，知无？阿娘，我的乖查某囝，小红。文妙，真实的，为着要找机会，摕回阮草叫求情啊，啊，搁有报答你的温情，我只好假作是你的查某囝，请你原谅。对啦，小红啊。你今吼手面去洗洗咧，甲等下吼来拜祖先，哈。阿娘，等下啦，我阁会记哩，我有一个大兄，敢毋是？等下你拜祖先拜了的时阵，阿娘才慢慢仔甲你讲，好无？阿娘来，你甲你喝烧水吼。阿娘，唔免啦，我家己来就好啊。小红啊，啊你着较委屈嘞。这出衫吼，你先穿嘞，另工阿娘再来想办法做几领衫给你穿。唔免啦，阿娘，我以后会家己拣一寡旧衫来穿。好，好，好。啊无吼，你先洗身躯，慢慢仔洗哈。阿娘先出来看你阿兄吼。嗯。衫我给你放在这哈。幸好我没有放心，我再来想办法来救秋生。身躯哪会喊到大细声啦？你走啦！小红，小红啊，啊你身躯是洗好未啦？小红，小红，小红，啊你是安怎啦？阿娘，我丢啦，就丢吧。呀，嘘，别惊，别惊，阿娘在遮，你别惊吼。来来来，阿娘带你来客厅哈。来来，哎呦，小红哦，我来给你搞成安尼啦。哎，花汤，你甲看。这金鱼哦，实在够害！啊，大人大正啊，我惊一只猫啦。拜托，这哪有啥物奇怪啦？鱼惊猫，啊，猫爱食鱼，这嘛是伊个天性啊。嗯，天性。哎，头头为着要救秋生啊，啊，搁迄药童小宝，我强要忝死呢，啊，未喘一口气啦。啊，这么金鱼哦，咱喊救命！哎，正经要甲我忝好死唔？意思你有听到？哈哈，迄个无要紧啦，迄个我要着吼，拜托，我两只目睭啊，先白到尖嘛。喂，啊，你这样是咧创啥？啊！你阁想像白顶变共款，啊用目睭偷看别人洗身躯，我讲哦，卡出你若甲无正经哦，
我著叫田飞娘娘哦，将你这对目睭哦拍做头目，参狗也拢看袂到啦。你敢晓？你敢晓？敢我教我教。教教教！你莫哦，你兄弟哦，你莫搞怕哦。卖肾啊！你今日给你的飞蚊草，还是咱秋生暗青？这我也不知啊，我咱来大条看卖好。侥幸哦，咱来去用鸟安尼啦。我唔知影，头拄啊，我要洗身躯的时阵哦，都有听到鸟咧叫啊，啊，结果都有一只鸟要才撞过来安尼。安尼哦。阿娘，你咧听啥？奇怪咧，啊，咱今仔也无蒸鱼啊，啊，奈拢全了鱼仔味安尼臭臭干吼。阿娘啊，可能是我要来遮进前有经过鱼市场啦。啊，结果刚刚鱼摊啊，恰恰到，身躯才有这种臭臭味。哦，是安尼哦，无怪哦，你就是吃到鱼摊，身躯闻到迄个鱼仔味，才有迄种臭臭味。迄猫想讲哦，你身躯有藏迄鱼仔滴，唔知甲你咬。对啦，阿娘，你安尼讲嘛是有道理呢。好，紧嘞，衫裤去换换嘞，啊，若无吼，较等猫的时候，都搁甲你咬哈。我找到。我找到，这就是要救秋生的药草。柯大夫，你真是找到啊！实在是真多谢你。紧，走卡伫倒位，紧从我来走卡，我全药啊，秋生吃。阿娘，迄全药啊是查某人的代志，我去做就好啊啦。姑娘，啊你是？柯大夫啊，这位吼，就是我失散足侪年的查某囝啦。啊，拄好吼，才小认到，叫做小红啦。小红啊，紧嘞！紧甲文公哦，说一个多谢啊！无喏，救人是做大夫的本分啊，莫叫我文公，叫我柯大夫，还是金宝就好啊。袂用的啦，阿娘有交代，我看我是叫你文公好啊。文公，柯大夫真正是一个修炼有余的青年，可惜阮家的家境，甲伊相差遐尼啊济，啊若无小红对。一定是真受气。阿娘，你咧想啥？无啦，阿娘拄好咧想讲哦，你讲了有道理啦。柯大夫啊，啊无药草吼，单着小王叫去抓就好啦。嘛好啦，安尼用三碗水，甲抓出八分，啊药铺唔通淡掉，咱后回用就抓。好，我知影。那恁柯大夫，你着陪阮阿娘小坐一下。好。来来来，柯大夫啊，予你真辛苦，饮一个茶果。大爷大爷，我看这个柯大夫哦，佮像对这個金鱼有意思哦。什么有意思啊？哪有意思？到时阵代志就大条啊啦。这金鱼是师祖下凡的，伊若做伙，无甚物好结果的啦。歹讲哦，真正敢无这个例哦，到时阵哦。到时阵安怎？歹讲啊，放下千年独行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这。参见飞飞娘娘。千里眼、孙红妮，今日这件代志，恁两个莫出手帮忙。啊？恁爱知影，今日只不过是一时攀援风尘，太失足下怀。到时阵，伊爱阁等伊天地，那无，本座是真拜向妖帝金宝交代。飞飞娘娘，你的意思是叫阮哦，先点起这金鱼，再袂去让迄个好大夫哦，愈聊愈深，到时阵歹收煞。凡间的人，只有凡间天定的姻缘。今日若是要违背人间的伦常，到时阵恐惊罪孽沉重。这位娘娘，我来点起这金鱼。
金丽啊，你咧笑啥？我来是你，你现在无倒去田惠娘娘身躯边哈？嘿，我的任务虽然还未完成，不过田惠娘娘哦，特别应准我放假。哎，你还未甲我讲，你拄才咧笑啥？我是安怎要甲你讲？啊，卖假啊啦！嘿嘿，我这对可爱目睭吼，啊，你一个甲伊摇的，我就知讲吼，伊在想迄个柯大夫，对不对？看下伊的眼神，哎呦，迄偌多情、偌温柔的呢！哎，你卖有白讲好不好？但是啦，我是，阮两个是无可能的啦。你若是这款架势，安尼上好，阮比较较安心啦。那无你也知影，这生源无共度，你千万唔通为着感情的代志，你困扰你家己，你知无？也得有，也得有，嘿嘿。你偷用这小凤的名，去亲近迄丹兰，但是咧主要，唔茫好咧丹兰唔知影咧，后知影伊是作伤心咧。为了要让文彪放心，倘我提回文草去叫秋生啊，我只好想着这上简单的办法。啊，不过你放心啦，我会赶紧把真正的小凤找倒转来，倘我报答文彪对我的温情。小凤啊，小凤诶，小凤，小凤啊。阿姨，我感觉好啊，走好啊啦，好，好，好，啊，无紧，甲倒倒，摕来互恁大兄食，吼。秋生，啊，秋生，你精神啊？啊，阿娘，阿娘，你这，你精神啊？柯大夫，你哪在遮嘞？阿娘，我昏偌久啊？秋生，你昏一暝一工安尼，你知无？你早一点啊哦，都予阿娘烦恼死。是好你家仔讲哦，这柯大夫，伊为着你哦，去个山顶采药。啊，若无，伊毋捌伫当时才发到清醒嘞。柯大夫，多谢你。先生，免甲底说多谢啦。我嘛毋知影讲，迄贴药哪会遐尼好用啊？你食了到底，你就是精神啦。小凤啊。这柯大夫吼，啊为着救恁大兄，啊去迄山顶安尼采药，差一点仔就跌落断崖落去。紧嘞，紧代替恁大兄吼，甲柯大夫说一个多谢嘞啊！多谢文公，多谢文。唔免啦，啊救人是做大夫的本分。阿娘，你是？伊就是恁失散十五年的小妹，叫小凤啊。伊是小凤，嘿啊，这拢天公伯的保庇啦，正拄好，让我看到小凤哦，伊正手边脚仔边有一个红色的胎记，证明是阿娘的查某囝，是你的小妹啊，秋生啊，咱一家伙啊吼，总算团圆啊，你知无？大兄，咱遐尼侪年无看，以后我会跟你同款友好阿娘，来尊敬你这个做大兄的啦。奇怪。阮小妹身躯哪有臭臭味？妈祖自从报出以来，已经受到观众朋友的肯定。制作单位为着要答谢大家，但今仔开始一礼拜以来，只要写出妈祖千里眼顺风耳是啥物人主演，寄到台北市光复南路100号中华电视公司妈祖制作单位收。我会赠送1000名妈祖的主题曲 CD 甲海报。妈祖保佑大家合家平安，大赚钱！